培养点爱好太他妈难了。如果玩单反毁3代，那么玩木工活可以直接去死就行了。现在缺少一个合适的木工台钳。你知道的，依靠家具并不适用于所有情况，而且金属台钳对木工来说真的不太好用。老实说，最初的计划是去五金店买一个那种你能找到的木工台钳，也得几百块，快捷、方便、简单，而且现在有一堆木工项目要做。但在网上看了介绍并查看了一些评论后，对他们现有的台钳的整体设计和构造不太满意，所以该死的自尊心又建立起来了。今天就自己动手做一个。在设计这个台钳时，想要一个双丝杠台钳，它在两端各有2个丝杠，在中间留下了大量空间，允许你将弓箭穿过台钳中间并夹紧它。这个设计感觉很屌，而且至少对大块木材会好用得多。台钳的基本框架将用这些扁钢件建造，这并不是首选的材料，真希望它能更厚一点。2根丝杠通过一组齿轮将它们连接起来，当转动手柄时，它们能以相同的速度旋进旋出。因为没有一套5个齿轮，所以必须自己制作。所以要做的第一件事就是拿一堆钢板下料，然后把它们切割成大致的形状。现在把它们切割好了，用钻床给它们钻孔，并绞削中心孔。现在在车床上车削一个新轴，这样就可以安装批件，然后把它们清理干净。现在车削新轴，这样所有的齿轮都可以一次装在上面。在铣床上安装分度头，然后用钻头钻穿2个齿轮，这样可以把它们削接到导螺杆上。现在孔已经钻好了，把新轴放进分度头里，用分度头来切削5个60齿的齿轮。这个齿数没什么规律，只是因为坯料适合正在使用的扁钢，而且它在2个丝杠之间留出大约230毫米的距离，这是一个很好的空间量。再切一次第1个齿，如果一切都是正确的，它就不应该产生切屑，这就叫严谨。谢天谢地，这里没有产生切屑。这就是行业标准的齿轮测试。现在需要解决的下一个问题是丝杠。最初的计划是使用梯形螺纹螺杆，比普通的60度3角螺纹螺杆更适合这种应用。实际上，它是一种定制的梯形左旋螺纹、反向螺纹。之所以这样做，是因为最初在底部有一个额外的齿轮，它会连接到那个中心齿轮，它可以让你几乎不受阻碍地看到5个齿轮的运行。不过这都是纸上谈兵，但一旦开始实际制作，在组装时就遇到了一些问题，会有很多焊接的工作要做。要让台钳比现在更坚固会困难得多。最重要的是，用来制作螺母的铸铁不符合标准，所以干脆放弃它，
转而使用普通的 M16螺纹。现在我们要弄清楚台前的固定钳口和活动钳口部件。固定钳口将直接用螺栓固定在工作台上，活动钳口前后移动，并且上面用螺栓固定着齿轮器。所以接下来要做的就是把它切割下来，然后清理干净。现在2块钢已经清理干净了，开始钻孔和公丝。中间的3个孔将被钻孔和公丝用于一些螺柱，这将用于齿轮在上面转动。两端的2个孔将被钻孔和角削，这些将是丝杠的导向孔。活动钳口现在完成了，现在要在固定钳口上钻2个大孔，用于丝杠螺母。这些孔需要相当大，所以先用环形切割器去除大部分材料，然后用汤刀将其加工到最终尺寸。大致就是这样组装的。尽管目前使用的是不同的丝杠，坦率地说，这组齿轮所提供的空间量至少有230毫米，太牛逼了。但齿轮的外观就有点让人失望。它们虽然能正常工作，但齿轮齿本身有点太小了，它们只是稍微啮合在一起。当然，这是在将它与其他一些设计进行比较，其他设计使用更大模数的齿轮，感觉看起来更好一点。但坦率地说，车间里没有比这更大的齿轮道具了，而且就其价值而言，这些齿轮将和任何其他齿轮一样工作良好。接下来制作齿轮转动的螺柱，制作这些非常简单，使用一些工具钢，然后对其进行硬化处理。这就是制作好的3个螺柱，它们还需要进行热处理。这种银钢材料是一种水淬火钢，所以把它们在水中淬火，然后把它们放在大约200摄氏度的烤箱里回火，让它们不那么脆。把它们拧进去，现在看起来像那样了，还需要一点油来防止咬合。除此之外，它们工作得很好。最重要的是，齿轮能够自由旋转。接下来要做的是在每个板上钻4个孔并沉头，这将用于将木质软钳口拧到台钳上。完成了这些后，需要在家具上安装一个底板，这样就可以把家具拧到木质工作台上。用螺栓固定，虽然并不完美，但用螺栓固定已经足够可靠了。接下来需要做的是在中间的齿轮上安装一个手柄，这样就可以转动它和其他齿轮还有丝杠。将一根管子焊接到一个齿轮的这里，然后钻一个孔，一直穿过它。镜头外已经把这段管子焊接好了，一定要保护好你们的眼睛。
以前铣床上有个旧拉杆，没有什么用了，把它切割下来作为手柄，另一端还需要一个帽，这样手柄就不会掉出来。现在这玩意儿感觉像个台前了，不过它还缺少很多东西。首先是合适的丝杠，所以切割一段并在车床上车销端部。在一块钢件上车销一个带凸圆的衬套。然后用压力机将其压到丝杠上，这样它会靠在活动钳口的背面，并限制丝杠。当丝杠向外推时，它也会将活动钳口向外推。有了新的丝杠，还需要一些丝杠螺母，这些是一些现成的螺母，对其修改以适应现有的孔。非常合适，镜头外把它们焊接到位，顺便保护你们的眼睛。现在要做的是给活动钳口增加一点刚性，它只有25.4毫米厚。当加工零件拧紧台前时，这不足以抵抗弯曲，所以在顶部和底部钻一系列的孔并公丝。然后拿2块5毫米的扁钢在上面钻沉头孔，再把它们拧进去，希望这能使整个活动钳口更坚固一点。这2块扁钢已经有了黑色氧化的保护层，可以防锈。活动钳口和齿轮是裸露的钢，它们容易生锈，需要给它们上点油保护一下，这应该足以防止它们生锈。不过还是想给它们垫镀一层镍，在一个小桶里倒入醋酸镍溶液。先把要电镀的部件连接到阳极，再把一块镍连接到阴极。因为想要的是一层非常薄的保护性镍镀层，所以只需将阴极在扁钢上来回移动。如果你需要一层保护性镍镀层，这办法很有效。然后用小苏打和水的溶液冲洗掉醋酸镍，这个结果看起来还算不错吧。接下来制作木质软钳口，可以选用软木或硬木。使用软木对零件更温和，但不持久，而硬木持续时间更长，但对零件不那么温和。它们两者并没有明显比另一个更好。考虑到使用的大部分是松木，而且仓库有很多松木库存，那就用松木吧。希望它对要加工的松木零件不会太硬。接下来做一个塑料护罩，放在齿轮前面，防止齿轮夹伤。手头正好有一些有机玻璃，应该能够制作个盖子放在齿轮上面。用螺栓固定在支架上，这些支架反过来将用螺栓固定在活动钳口上。
现在把它安装到工作台上，根据制作的台前尺寸，先切割出一个缺口。然后再择2个孔，将台前的背面用螺栓固定到工作台上，再把工作台装好，用螺丝固定。台前现在终于完成了，虽然与最初的设计有些差距，这个设计也远非最好的，不过它可以用来夹持大块木材，能够沿着中心夹持一块长木材，并均匀地夹紧它，光凭这一点就值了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如果你觉得还不错，请帮忙点赞，感谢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